它的 size 超大。来，在5分钟要出发。好，导演。哇，真的！哇！这边的鹅很好吃啊。真的？对。我们一般吃生蚝是软的，这个是 Q 的。这个车子可以去那么深的地方哦？可以到这边啊。什么？到哪里？到这里啊。就是把我们全部的人都淹没就对了。因为我们这边是在浊水溪的北边嘛，浊水溪如果出水，它就是往我们这边过来就淤泥啊、沙子啊，都沉淀在这边，所以这边的变化比较快。他觉得要健壮，质感才会出来。所以我基本上我会让他们稍微就是在一个状态里，我才会开始，这样可以吗？因为我觉得那画面很安静，其实。高山海边，水漫我试一下，你可以试吗？你要让上来那个力量把你往前打，然后刚好鼻子就是往上打了之后，身体有一个 arch， 然后再慢慢走，这个会比较好看。那刚刚的时候，其实你们很安静在水里头，其实是很美的，就很安静，所以慢慢来。男生的身体直，对，然后眼睛那个闭起来。来，慢慢起，来 hold， 好 hold 一下哈。很冷吗？要不要喝点热水？有啊，没关系，老师没事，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。早上科棚，然后有一个双人舞的过程中，我突然觉得我好像变成一个动物的感觉。回到我们人的本质，我们也是一种动物，一个生物。
在科田的时候，有一点把自己想象成在那个科田里面成长的那个牡蛎，是吸收这些海水，然后这些阳光，然后慢慢就是这样子一个一个这样攀附，然后慢慢成为一个牡蛎的。爸爸是彰化人，但是我从来不知道彰化这么大块的滩地是在种那个蚵仔的。然后看到科农的时候，看到那个人跟海的关系可以这么近了的时候的一种感动。在城市里生活的小孩子，就是像我们这种人，真的遗失蛮久了。能够重新建立跟大海的关系是很好的。我觉得表演的感受变得很扎实。因为今天导演来嘛，哈，试着把我们所有做的东西组合起来。我可不可以好奇请教一下同学，你知道元宇宙吗？我们来揣摩一下这个世界。那你可以想象2050年可能会发生什么事？我可能要真正去看海，有可能我要进入到虚拟世界去调画面，我才看得到什么是海。我们都会走在这个空间里，做任何的事情，可能是回到真实的世界里头，比如说买空气。可以，好，可以，是这样子，没错，这样。云林麦寮的空气。白天跟晚上的风，它有风向的物理作用不一样，所以我们站在这边要感受一下这样的一个不同的感觉。我现在感觉到一种很像是游泳池的味道，加上有一点像死老鼠的味道。然后又有点盐酸的感觉，就觉得好像会被腐蚀的感觉。我其实以前很喜欢风，因为我很喜欢被风牵动，然后很舒服的身体流线的感觉。可是我在刚刚感觉有一种很黏的，然后不太舒服的触感，就是都没闻过，以前没有闻过这种味道。因为我以前本来就都是在家里被呵护很好的小孩。在这里，虽然风它是这样子吹，然后直接给我身体的感受是一种飘起来的感觉，可是吸到肺里面的空气，却是让我的身体一直不断想要往下沉，然后想要一直把自己关在一个地方，让自己舒服一点的那种感觉。
像我们这样子的人为的开发的场域，但我们可能忽略了，在我们的脚下其实有很多需要照顾的地方。环境或是生命，或是众生好了，他们的牺牲好像要成就我们的舒适，或是成就我们的某一种高度这样，所以我有感觉到牺牲跟一种沉重的感觉。感情一世，规定土，心花花开，泪经乡。心花花开，泪经乡。我甚至不知道早教是什么，然后知道之后，我也会觉得也没差。我觉得也是现实考量吧，可能牺牲一点点，发展经济也不错。当然，这个东西就是一直在心里面拉扯。亲自到沙滩那边看了早教，然后只说这片是活的，这片已经死了，然后看到寄居蟹脚，然后再爬，就是那个瞬间，不知道就好像我跟他认识了，就是他在我生命中有一个位置在，不应该消失不应该有消失的危险或可能。嘉义东石乡往寮村，淹水长达39天。为什么？为什么问题一再的重演？为什么问题没有被改善？因为我们去利用那个海岸环境，所以它改变的速度就很快。如果自然尺度可能是要用千年、万年来计算，但是我们现在短短的可能就是20-30年，或甚至10年，就会看出它的问题。哇，整个沙岛
越来越小，然后黄光林越来越少，然后黄越来越破旧。会让人就是有一种失衡，因为一些建设，一个老的一个聚落就是因此而消失。像这样消逝的聚落，它的存在好像成为一种价值，促使了我们应该重新去思维、去检视，更有意识的去感受到环境议题的重要性。今天在这边可以看这条河啊，这其实这个水呢是来自于垦丁大街，然后这个水的味道呢，就是有一些花臭的那个藻类的味道。那这个呢流过来以后流到海里面去，那这里就是垦丁国家公园里面呢沙子海岸比较大。
甲人剧团，伊今仔10月15要来遮迄个拍片，感谢你保庇阮工作顺利多谢你守护这片土地感恩。去体会它给你的力量，用你的肢体去回应它，跟它对话，用你的身体跟它对话。在刚刚的探寻里头，我们来分享一下我们找到的一些元素哈。我本来一开始是找到就是人跟风还有水跟沙子的依附的感觉，可是我到后来发现，就是我好像在骗自己，就是好像没有真的贴近，所以我后来就尝试着亲近海，然后我才发现，就是真的是相信他会给我很多东西。一开始还在岸上的时候，就是微微的感受海风，然后阳光，但是就有一种要接受多少，然后要顺着这个力多少去，然后直到我看到秋薇往海里面冲，走在海里面，然后在海里面随着波，看要往哪里去，然后身体怎么样。顺流，就是好像看着自己的身体，然后好像一点一点东西就是一直在剥落 ，OK， 然后慢慢就是消失的感觉 ，OK。有一点点抗拒，可是刚刚一直有一股冲动想要进去，就是我有点害怕，但后来还是就是这冲动真的太大了，就还是进去了，但是然后就觉得，但我还在适应。我很想靠近海一股，所以我就用这个状态往海里面走。我原本想走得更远的啦。开始的时候是感觉，就是我想把我脚插到土里面。第一是感觉在感受大地，第二是好像在抚摸自己的身体。在之后我开始在寻找，对，我开始爬在地上在寻找，然后我在聆听。
在刚刚的过程当中，我觉得海浪有一种运行，让我不自觉的开始会想要跟它一起呼吸。我的内在有个状态，但我又在这个自然环境。所以，如果我们从我们一种集体的意识里头，我们其实有些符号是很相像的。我其实一直觉得海会给我一个不顾一切的感觉，想把背后的一切都抛弃的那种感觉，想要重新开始一个什么东西这样子，然后我就冲过去，所以我就滚了一下，然后就跑过去，但我滚了一下，我发现我有点落枕，其实。现在就是做简单的组装，组装好了之后就会换衣服，然后把它穿到身上去。我自己希望成为一个更完善的表演艺术工作者。在没有接到 case 的时候，我就会去街头做街头表演。街头其实是锻炼、磨练表演一个非常好的空间。2013年那年去走路环岛，那时候我体悟最深是我是顺时钟环，所以我是先走东边嘛。那个感觉比较深是离开宜兰了之后，哇，我整个视野跟感觉不一样，因为永远都是左边是海，右边是山。哇，我那一段我真的是看到我人快哭了，我就说哇，怎么可以这么美？台湾怎么可以这么漂亮？我觉得最大的感受是自由，那个自由的感受太无法形容。然后我到西边之后走得非常快，然后我就走在省道里面，或者是出城市之后就是工厂，然后你可能看到自然景观很少。离开了那个山跟海之后，心情影响得很大。接受那些大自然之后，你才会意识到哇，原来那些所有美好的正向的事情，它都会很自然而然的内化到你的心灵里面去，它就变成你一个养分。登山圈吧，有一个很有名的一句话，就是山永远在那边，但海不一定，海太容易被破坏了。我大概这5年开始成为一个剧场演员，但同时因为还没有到完全以剧场为生，所以平常时间也常常在打工。
最近就是在跑 Uber Eats， 但如果长时间的等待，然后一直没有单进来，就会觉得就蛮挫折的。哎，谢谢，谢谢。当我觉得有一些压力的时候，我觉得自然是很可以帮助我去排解掉一些重量。当我们置身在大自然，真的去做一些事情的时候，那个东西好像被重新的去唤醒。但真的踩到那块土地上，然后看着这些自然和人造的混合，会去质疑啦，就真的会重新去思考，生而为人真的需要的是什么。大自然就也曾经算是有把我救回来过，有一个情感的连接。当我觉得需要的时候，大自然就在那里。那其他如果失去更多自然，我觉得是蛮恐怖的一件事情。因为有了实地在那个环境看到这边的变迁，还有现在的状况，觉得自己好像应该要多做一些什么。在那个年代，已经有人耗费他们的心力，长期提供环境资讯，为什么却没有人做出改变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问题依旧？我觉得这个因为这个地方它本来就有一种非写实的一个状态，所以导演是可以在一个情境里。那当我们试试看。高中毕业之后，我就说服家人同意。真慢慢，好，讲完这个话，好像可以真慢慢看看它，然后再继续往里面走。放手让我出去闯闯看。啊，好，这个地方。我就带着简单的行李，先到台北学习专业的摄影。当他走的时候，当然就可以走。好。好，来，我们请走，来，请走，好，来，请走。海，我们的海，我的海，还有海吗？还是海吗？
有去巴黎跟彰化是有很大的帮助，原因是因为就是你有亲自到现场去，就是很像说你真的要经历过，你才有办法理解。所以这是我觉得说，就是很多事情都要去经验，然后经验之后你才会有那个感觉，然后可以去做分享。目前空气品质已超过红色警戒，现在发布空污警报，请所有人戴上防毒面具，不要外出。妈的，又超标！室外空气品质持续恶化，有毒指数不断的飙升呢。到底从什么时候，我们连呼吸一口干净的空气都成了奢求？当空气充满有毒物质，满天都是臭鼻的气味，让这些人啊无处可逃。我是 Neo， 我常常感到很孤单，所有人都躲在虚拟的世界里，用各种东西麻痹自己的生活。现在因为海平面升高，海边都已经筑起了高墙。我的海，连海是什么味道，我都不太记得了。我们的海，这是海吗？这是海吗？这是海吗？这跟我小时候的海一样吗？海的记忆，海的思念，还是海吗？还是海吗？还有海吗？还有海吗？把海还给我，还给我。把海还给我。把海还给我。小时候跟海的关系是很近的，跟海跟大自然的连接，因为学业跟社会的这些东西就被剥夺了。所以我再次透过创作回去的时候，其实我感触是很深的。我觉得每一次去海边，我觉得最有感触，然后最有趣的事情是，会很想要变回像小孩子，或者会很想要像猩猩或者猴子一样，在那个沙滩上滚来滚去啊，然后跑来跑去啊，然后叫来叫去啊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那个海，所以对我来说最有趣的地方就是每一次一碰到海，我就会变到一种很原始的状态，然后这种状态其实是对表演者来说其实是很享受的，然后这个状态也同时可以让我转换到表演的时候。西西，请帮我调阅柯导演的资料，进入虚拟实境模式，点选房间。哦，哇塞，哎，这仿的超像的哎。哇塞，哎，就是这本，我们的岛，柯导演写的，2017年写的哦，很厚哎，一点那是古董。古董。哇，哎，还有这个哎，柯导演去田调穿的外套哎。每次回到家，导演在想什么呢？
每次跑完田野调查之后，心里总有很多的感慨。自然海岸为何被出卖了？孕育生命的子宫遭到侵扰了，呵护子代的羊水被阻断了，胎息已停止。你们挖掘我的灵体，你们占据我的躯壳，也砍断我连通的神经。拥抱我的依附我的子民们，被迫流离灭绝。风，来吧，激起万千涌浪，冲垮那围困生命的高墙。水，来吧，翻滚长驱直入，淹没那重压海洋领地的欲望。哦喽。可以看一下大海，感受一下大海，你可以感受到这里头有无尽的众生，感受一下你跟众生、万物一切的连接，它是真实不虚，是很有力量的。大海是咱的母亲。来看一下台湾最漂亮的，哇，最自然的。
看到鹅卵石的感觉其实还蛮特别，但是因为它很圆润，然后它堆在一堆的时候，对我来说它好像是一种声音的韵律感，就感受到海浪的动力。我就跟着那个海浪的轨迹走，跟着那个海浪的力量推移，所以我身体就产生了很多不同的动态。然后我一直觉得，为什么我一直用现代舞的方式去思考转移身体这件事情，而不是真的在这个海浪冲刷的过程中去找到身体，或找到一种新的跳舞的方式。海浪跟海浪之间有一个很宁静的片刻，然后那个片刻让我很清楚的聆听到我自己，我觉得那一个融入的感觉，好像是这个地方让我想要去靠近它，然后让我想要把我的身体埋进去，让身体化为这里的一份子。世间每一个相遇，都是为了要遇见自己。我从来没有那么深刻的去感受台湾的海岸，去感受台湾的海有这么多的样貌，有这么多丰富的故事，这样子。哇，整个台湾的海岸充满了生老病死，还有喜怒哀乐，然后悲欢离合这样。我们可能对台湾的海岸又多了一点点跟人的关系、跟土地的关系、跟欲望的关系，想要探索，所以想创作这样。真的是有去用身体去感觉，其实身体的记忆都还会在，所以这个是一个转化的过程。无论是从内在的经验去出发，转换成身体，或者是从身体去触碰到的感觉，引发一些内在情感的感受。很冲突性的东西，我觉得对我未来的创作会是一个很大的帮助。跟我以往的学习差很多，因为我以前都是在剧院，我会开始去思考说，那回到剧院我可以怎么做？我当时比较关注的是，可能是我跟沙子之间的关系。所以我觉得我的动能好像是从沙子而来，可是我觉得我的身体其实是很开阔的。好冲突，就是整个生态它少了平衡，少了宁静，少了珍惜。我去消费了自然，我去消费了我的青春在哪里？以为是一种美妙的事情。OK， 这样画面好多了。好，准备走。因为想说的话真的太多了，我觉得接下来应该是要让自己的创作，或者是让自己这一生的实践来说。每一次的变迁都让我不认识以前的他，在每一次的经历里面累积很多的智慧，然后学习跟他和平共处，这样的智慧有没有可能可以让下一代看见？我很期待。
们的海。这是海吗？这是海吗？海的记忆，海的思念，还是海？还有海。